刚才那个废物可是你谈了3年的男友，看着他被打，明显会不心疼。赵少，您可别拿那种穷鬼恶心我了，他敢惹赵少您生气，活该断手断脚。你怎么可能站得起来？装神弄鬼，老子再把你手脚打断一次！禀告，您的云养男友正遭遇2名敌人暴力袭击。好啊，2个臭游戏 NPC 也敢欺負我的人，大师级格斗术，100万金币，刚好金币多的没地方花，直接买。再花100万金币，加满力量。赵天宇，谢薇薇，这笔債我会一筆一筆連本帶利討回來。傷是好了，可是總覺得差了點。既然是我的雲養男友，那就必須得是遊戲裡頂級的男神。現在的男孩子，光有長相沒有氣質是不行的。買，全部給我的遊戲男友拉滿！成功消費50萬金幣，您的雲養男友林北當前顏值滿級，當前氣質。這完全是照着我的審美長的呀！夏夏，你還要洗多久？皮都要泡掉了，明天你得去面試，這可是你爸托了關係才拿到的機會。知道了嗎？馬上就出來。請上車的乘客往車廂中途。您的領養女神夏夏為您提升了顏值氣質，您的魅力值已達到人類上限。長得好帥啊！這是不是哪個明星啊？明星哪有這麼帥啊？這可是素顏哎！哎呦，小伙子長得真俊，有對象沒？阿姨的閨女在銀行上班，你要不要看看照片？哎，帥哥，不好意思，我頭有點暈，能扶我一下嗎？魅力值拉滿帶來的麻煩也太多了吧？喂，五哥，小林啊，你到哪兒了？今天公司招新人，有個叫夏夏的女孩子來面試，你待會兒先幫我初步面一下。夏夏，這個名字和雲養我的女神撞名了。聽說了嗎？咱們公司的痴情男林北被他那個女朋友給甩了，人家跟趙氏集團的大少爺勾搭在一起了。我要是他，今天就直接辭職跳江了，哪兒還有臉回來？我操，這是林北，他整容了！加油，夏夏，這可是江城最好的公司之一。不過面試官怎麼還沒來？先玩會兒遊戲，打發一下時間吧。今天還沒見到我的林北老公呢。紙人老公，你一定要保佑我呀！要是現實裡的面試官有你一半帥，我就不緊張了。這怎麼可能？夏小姐，請坐。我是今天的面試官林北。林北？他叫林北，長得一樣，名字一樣，難道遊戲成真了？如果是真的，那我遊戲裡買的東西應該會出現在現實。您成功消費10萬金幣，贈送了雲養男友林北一捧頂級藍色妖姬鮮花。林北先生，不好意思，打斷一下。什麼事？外面快遞剛送來的，說是點名送給你。是真的，我的雲養男友真的活過來。沈總，超氏集團的趙天宇快要過來了，他希望能就2家在城南的項目開發跟您見一面。不見。可是沈總，趙家畢竟跟沈家有婚約在先，就算趙天宇在外面名聲花了一點，可2家的商業聯姻、婚約，那是老頭子們的一廂情願。趙天宇這種草包也配和我結婚？今晚全場消費都由我趙少買單，讓他滾！
就说我没空陪他玩过家家。是，沈总。云养男友游戏，我什么时候下载过这种东西？哦，这游戏的人物建模还有点意思，直接用真人模特的照片吗？您的云养男友林北正处于事业起步期，急需一辆符合身份的出行工具。既然是我的男友，连辆车都没有，确實丟了我的臉。您消費2000萬金幣，全球限量版蘭博基尼正送往您的雲養男友所在地。趙少，您真壞，非要帶人家來看您怎麼拿下那個冷面女總裁。沈曼妮那個女人傲得很，不過在這江城還沒我趙天宇搞不定的你。趙少，見鬼了！瞎叫喚什麼呢？大白天哪來的鬼？是那個窮鬼？怎麼可能？我明明讓保鏢把他手腳全打斷了，他怎麼一點事都沒有？趙天宇，見到我完好無損的站在你身邊，是不是很意外啊？蟑螂就是蟑螂，被踩了一腳，居然還能爬起來。這是什麼情況？怎麼火藥味這麼重？林北，你這窮鬼癩蛤蟆是不是還不死心，又在跟蹤我？跟蹤你？你也配？你裝什麼裝啊？別以為我不知道你在想什麼。你買這束藍色妖姬已經刷爆了你信用卡了吧？你以為捧着一束破花來向我下跪求和，我就會心軟原諒你？林北，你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。哈哈哈哈！林北啊林北，搞半天原來還是對舊情念念不忘啊！看你這麼深情，我都感動了。這樣吧，我給你個機會，你跪下來把我的血舔乾淨，只要讓我滿意了，我就讓謝薇薇再當你一天女人，怎麼樣？哎呀，趙少，您真壞，人家才不要給這個窮鬼當女友呢。這不就是小說裡那種最惡心、最不要臉的惡毒反派劇情嗎？可惡，林北可是我辛辛苦苦砸了那麼多金幣養出來的紙片人老公啊！你們兩個狗男女也敢讓我紙片人老公給你們舔鞋，看我不克死你們！您成功消費200萬金幣，為雲養男友林北解鎖神級懟人話術。謝薇薇，3年來我賺的每一分錢都給了你。你讀研的學費、生活費，你媽做手術的錢，哪一樣不是我掏的？而你靠着賣身上位，把別人的真心當垃圾踩，真是婊子配狗，天長地久。罵得好，就這樣狠狠懟他們。林北，你什麼意思？你居然敢這麼罵我趙少！林北，你他媽給臉不要臉是吧？這好像是限量版的蘭博基尼吧？全世界就只有4台。這難道是那位趙家大少買的？也就他能買得起了吧？趙少，過2天就是您的生日，這該不會是您父親給你提前買的生日禮物吧？有可能。哎，老爺子可能是怕我鎮不住沈曼妮那個女，就給我整輛玩具撐撐場子。他太多疑慮了。林北，看到了嗎？你和我不是一個世界的。可惡，不就是一輛破車嘛，得意什麼呢？我也可以給林北整一輛。別廢話了，直接給我鑰匙就行了，順便回去轉告老爺子，以後別搞這種虛頭巴腦，沒什麼意義。林先生，您的全球限量版蘭博基尼超跑已經停在門口了，這是車鑰匙和相關手續，請您查收。還沒來得及用金幣給他買啊？難道我的雲養男友還有隱藏富二代的屬性？假的，肯定是假的！林北，你他媽找演員來演戲騙我是吧？你怎麼可能買得起千萬級的跑車？對，肯定是假的。林北，你為了裝，別人臉都不要了是吧？等下我看你怎麼收場。開進來，給這對狗男女好好看看，是真的還是假的？好的，林先生。趙大公子，你也只配和謝薇薇這種爛到發臭的野雞待在一塊兒。你說什麼？林北，你什麼你？這裡有你說話的份嗎？我紙片人老公，
小心我林北哥撕烂你的嘴，他可是一个能打10个。因为我昨天给他买了大师级格斗技能。林北，你给我等着，这个场子我不找回来，我就不姓赵。算你识相。赵少，您放心，这小子就算是有3头6臂，今天也绝对走不出这个车库。您是要他的手还是他的脚？手脚全部打断，我要让他变成一个瘫子，我要让他生不如死。要是出了事儿，本少爷给你们兜着。不好意思，让你看笑话了，微表歉意，我送你回去吧。对了，忘了告诉你，恭喜你夏小姐，你被公司录用了。真的吗？好哎！不过这辆跑车到底是谁给林北买的？林北，你刚才在楼上装叉装得很爽是吧？现在你落到我手里了，我看你还怎么管。我去，这又是什么情况？反派这么玩不起的吗？赵天宇，你就这点本事，不管是上一次还是这一次，你就只会玩这种阴的。阴的，我他妈今天就让你知道什么叫生不如死！给老子上！有点意思，给老子一起上！怎么办？人太多了，大师级格斗技能管不管用啊？我的纸片人老公可能要受伤了。警告，您的云养男友林北正遭遇反派赵天宇的袭击，生命受到严重威胁。游戏里的反派怎么也叫赵天宇这个名字？林北，你挺能打呀，赤手空拳打趴了10几个人，但我带了20个人堵你，你能打有个屁用啊！林北，我早就说过，你就是个穷鬼命。你这种住在城中村的蟑螂也配和我斗？我倒要看看今天谁能救你！纸片人老公别怕，我来助你。有點意思。既然反派叫趙天宇，那我可不能讓遊戲角色被趙天宇打敗了。購買。领養的夏夏为宿主消費1000萬金幣，解鎖神器格鬥金箍、金剛不壞之身，所有傷勢瞬間痊癒。領養人沈曼菊為宿主消費2000萬金幣，解鎖江城神局警衛支援，趙天宇違法追讓。好吧，有弄。怎么可能？你他媽是鐵做的！該我。你是什麼怪物？林北，你死定了！我要報警，讓你坐牢坐牢！警察來了！你完蛋了！警察，快抓他！他打傷我這麼多保鏢，還威脅要殺了我！對，警察叔叔，他還要強暴我，我是受害者！誰是趙天宇？我就是，我是趙氏集團的少爺，我爸是趙剛。趙天宇，我們接到舉報，你涉嫌多項違法行為，請跟我們走一趟吧。什麼？是不是搞錯了？這麼多人被林北打趴了，不應抓他嗎？恭喜玩家，反派趙天宇已落入法網，您的雲養男友林北已成功脫離險境。這就結束了，真是廢物。等等，遊戲裡的正派女主，該不會就是我自己吧？沈總，出大事了！車庫來了好多警察。怎麼回事？是因為林北趙天宇帶人圍堵他，反被警察抓了。這個劇情走向和遊戲裡的任務一模一樣，難道林北就是雲養男友？沈總，您是沒看見趙天宇帶了20多個混混，把林北給堵了。你確定是趙天宇堵林北？千真萬確。林北、趙天宇圍堵，警察抓人，這劇情和雲養遊戲裡一模一樣。走，去地下車庫。放開我！你們知道我爸是誰嗎？趙剛！安靜！不管你爸是誰，犯了法照樣抓。林北，你別得意，我爸一定能把我撈出去。趙天宇，等你先從裡面出來再說夢話吧。到底是誰抱着槍？你手速比我還快。林北，你死定了！大家不會放過你的。我是沈氏集團總裁沈曼妮，辛苦各位了。您就是那位全國最年輕的富豪啊！趙家很厲害嗎？
乖，是沈氏集团的总裁，传说中的上界女强人沈曼妮。沈曼妮，系统提示的第2个领养女神，难道就是她？这五官，这气质，简直是从游戏里走出来的真人。限量版兰博基尼，那是我在游戏里花了2000万金币送给他的。难道游戏真的变成现实了？曼妮，救我！我是你未婚夫。滚！沈曼妮，你为了这么个泥腿子让我滚！老实点，有什么话去局里说。你就是林北，我们是不是在哪里见过？可惡，这个狐狸精总裁在干什么？当我不存在吗？林北这種窮鬼舔狗，憑什麼能讓美女總裁倒貼？拿開你的手，不要對我林北哥動手動腳的。哦，你們是情侶關係？不是。既然不是，那我對我自己的員工動手動腳，關你什麼事？好啊，林北，你背着我勾搭這麼多狐狸精，還裝深情指責我勾搭趙少。閉上你的臭嘴！你算什麼東西？待會兒跟我去辦公室一趟。林北，你有什麼秘密想跟我說？沈總，我沒有什麼秘密。壞女人，趁我不在就勾引我紙片人老公。没用的廢物！您再給我一次機會。我的老臉都讓你丟盡了。記住，要做就做得乾乾淨淨，別再給我惹麻煩。有了黑桃酒店出手，林北，還有史曼寧那個小奸人，你們誰都跑不掉。你家夏夏雖然是名牌大學生，但想買這輛車，努力幾輩子都買不起哦。媽，夏夏，哎呦，這才大4剛實習幾天，就學會傍大款了。大款不都是老肥豬嗎？怎麼可能這麼帥？好帥，比明星還好看。媽，這位是我同事前輩林北，今天順路送我回來。林先生，要不要上去坐坐？阿姨，上去就不必了，我一天要打3份工，待會兒還得去下一家。林北，你遲到了整整半分鐘。半分鐘能賣出去多少酒，你知道嗎？路上有點堵車。車？你他媽在這糊弄鬼呢！你買得起車嗎你？檢測到特殊環境，觸發限時任務。只要宿主在夜店成功搭訕一名顏值達標的美女，您的2位領養女神將各自解鎖10億雲養金幣。就能讓夏夏和沈曼妮各得10億金幣。限時任務開啟，協助雲養男友搭訕，完成領取10億金幣。讓我花錢幫我的男人去夜店搭訕別的女人。這遊戲策劃腦子進水了，跟紙片人老公搭訕別的妖豔賤貨，那我豈不是被戴綠帽了？可是10億金幣，拼了！林北，你他媽聾了嗎？說完了就一邊涼過去。快看你旁邊，有極品，怎麼是大帥哥？請您盡快為林北購買搭訕技能或道具。另一位領養者已搶先為林北購買了搭訕話術滿級技能。什麼意思？這雲養男友遊戲不是單機的，還有別人在養我的林北哥。帥哥，一個人來喝酒啊？加個微信唄。好啊，不過在這之前，我把你旁邊這位美女介紹給我認識一下。你幹嘛呢？今天這個極品大帥哥主動搭訕，你為啥連句話都不說？帥有什麼用？我更喜歡能真正懂我的男人。是嗎？那我倒是想試試，要是能猜出你用什麼牌子的香水，沒準你就對我刮目相看了。你不可能猜得出來。購買超10，
另一位领養者已搶先一步為林北購買神級香水品鑑術。還有別的玩家存在，而且養的男友竟然是同一個人，有趣！竟然有人敢在我的眼皮子底下搶我沈曼妮的男人。哼哼，哪來的阿貓阿狗，想跟我爭紙片人老公？猜不到吧？還是放棄我閨蜜吧，搭訕我多好，我可是很吃你這一款的哦。這裡的味道太雜，李小姐，可以湊近聞一聞。他怎麼敢靠這麼近？羅莎高定暗夜玫瑰，前調保加利亞白玫瑰，中調雞蛋雪松木，后調是特調龍涎香，對吧？他說對了，一字不差。什麼？真猜中了？林北，你居然敢騷擾我們夜店的老闆！現在你被開除了，滾吧！老闆？沒想到吧？我閨蜜可是這家酒吧的幕後大老闆。誰給你的權利隨意開除我的員工？老闆，這小子剛才對您……我的事兒什麼時候輪到你來管了？現在是你被開除了，立刻在我眼前消失！100萬美刀，我要姓林的小命。招桑，請放心，我們黑桃酒店從沒失手過。天晚了，不好打車，開我的車回去吧。大帥哥，你走大運了！我閨蜜這可是頂配大忌。我有車。有意思，從明天起你不用再賣酒了，以後的工作就是陪我。留個電話吧。您的云养男友在夜店成功搭訕一名美女，獎勵10億金幣已到賬。搞什麼用？我自己戴頂綠帽子。沈總，那個林北來上班了，而且他是開着那輛限量版蘭博基尼載着夏夏來的。把林北喊來。是。我竟然在工作的時候都在想林北，那個跟我搶云養男友的女人到底是誰？林北先生，沈總請您現在去一趟辦公室，有重要的事談。怎麼又是沈總？那天在地下車庫，他看林北哥的眼神就不對勁。請。實習生，我記得你的工位不在我這兒。沈總，我是新來的實習生，林北哥是我的前輩，我跟着他學習業務，這很合理吧？沈總，法國的大客戶剛到樓下，但翻譯出了車禍，現在趕不過來，臨時找翻譯，最快也要2個小時，根本來不及。無妨。嘿嘿，讓林北哥升職加薪的機會來了。在場只有這丫頭一直抱着平板不放，難道一直跟我搶林北的人就是這個傻白甜？領養者夏夏為您花費500萬金幣，神級法語技能已植入。沈總，既然翻譯來不了，不如讓林北哥去接待，他會法語的。開什麼玩笑？這是幾十億的法國大客戶，搞砸了項目，全公司都得倒霉。我說林北哥會就是會，就算不會我也能讓他會。這傻丫頭，她跳出來說我會法語，不就直接暴露身份了？好，讓林北去，出了事我負責。難道沈總看上林北，想包養他了？去吧，林北。好的，沈總。林北，你進去後千萬別亂說話，只管端茶倒水，保持微笑。Bonjour, monsieur. Bienvenue dans notre entreprise. Je suis Linbei. Mon Dieu, votre français c'est si authentique. Vous parlez comme un Parisien. 居然真會說法語，還說得這麼溜。沈總，林北哥去忙了，我先回工位背員工手冊了哈。站住！原本我還在納悶，到底是哪個妖艷賤貨跟我搶的，沒成想竟然是公司裡出了隻小老鼠。沈總，我聽不懂你在說什麼，我只是個實習生。夠了，還要裝嗎？林北昨晚在夜店搭訕用的那套頂級搭訕話術，是我在遊戲裡親手買給他的。那個一直跟我搶着買技能、搶着氪金的狐狸精，居然就是沈曼妮！原來是你，你一直在偷偷領養我的林北哥。你的小妹妹，這世上的好東西從來都是強者居之。他可是我沈曼妮的員工，你一個實習生拿什麼跟我鬥？你這是在搶男人，你這是在搞職場霸凌。那咋了？
林北哥，那个沈总太壞了，他整天就會欺負實習生。怎麼了這是？天哪，這沈總的父親沈老先生，沈總的父親怎麼親自來公司了？沈曼妮，誰給你的膽子公然跟趙天宇撕破臉皮？趙家已經找上門告狀了，難道你想毀掉兩家幾十年的聯姻？立刻跟我去趙家道歉，下個月你就得和他結婚。爸，想讓我給趙家那個草包道歉，絕不可能。我已經有了心儀的對象，他比趙天宇好至少10000倍。好，查，給我查，是哪個野男人敢勾搭我沈海的女兒？沈總，法國皮爾先生那邊的50個億合同已經談妥。這年輕人幫公司談妥了50億的大單子，你一個人搞定的？分內之事全靠沈總栽培，當然還有夏夏的。好，英雄出少年，不僅有真本事，還謙虛。你看這兩個年輕人郎才女貌，曼妮，你那小白臉要能有這後生1半優秀，我也不至於跟你置氣。爸，這就是我心儀的男人，他叫林北。你，沈曼妮，人家小兩口好好的，你要不要臉了？別誤會，我只是拿你當擋箭牌，謝謝老頭子。那你的手能別抱得這麼緊嗎？林北哥，謝謝你今晚特意送我回來。嘿嘿，沈曼妮，你白天挑釁我又怎樣？林北哥晚上是單獨跟我在一起的。警告，您的雲養男友即將遭遇反派趙天宇聘請的殺手槍。什麼？趙天宇？殺手？槍擊？躲開！緊急警報！您的雲養男友正遭遇趙天宇聘請的殺手的遠程狙擊。感動我沈曼妮的男人。趙天宇，我跟你沒完！少少，那個窮鬼這會兒估計已經被打成馬蜂窩了吧？那是自然，我花了100萬美刀請來的黑糖酒店頂級殺手，神仙來了也得趴下。林北啊林北，這就是跟我趙天宇作對的下場。林北哥絕對不能有事。什麼有用的戰鬥技能，全部給我的林北哥拉滿！想在江城動我沈曼妮的男人，不知死活！領養者夏夏為您花費巨額金幣解鎖超凡防禦屬性，領養者沈曼妮為您花費巨額金幣解鎖子彈時間。那你徒手接子彈，這還是人類嗎？你是怎麼上來的？別過來！你這個怪物！誰派你來殺我的？讓我猜猜，趙天宇是吧？你不能殺我！殺我，黑桃酒店會……只要他們敢來，我就送他們去陪你。喂，得手了嗎？那窮鬼的腦袋是不是已經爆成了爛西瓜？快拍張照片發給我。趙天宇，既然你這麼想看我的腦袋，不如先準備好一副棺材，親自過去給你看。趙少，那個窮鬼沒死透嗎？他壓根就沒死，在電話裡說要親自來找我。100萬美刀，老子花了100萬請的黑道殺手是吃屎的嗎？扶植沈家的法務部，狀告趙家名下所有產業，中斷與趙家所有合作業務。沈總，老爺子凍結了您動用家族力量的所有權限，就算無法動用沈家的力量，我也還有別的方法送趙天宇進去。抱歉，您晚了一步。夏夏，那個傻愣愣的小丫頭。趙天宇，你個王八蛋，敢雇殺手動我紙片人老公，等着把牢底坐穿吧！林北哥，你沒事太好了。林北哥，給，這是我在草叢裡撿到的，好像是趙天宇的犯罪證據。撿到的？可能老天爺都看不下去他欺負你了吧？你先自己拿去報案，我去跟趙天宇建議你，我林北從不報隔夜仇。
廢物！100萬美元請的殺手，連個泥腿子都搞不定。趙叔叔，您別打天宇了，這事真的不怪他。你算什麼東西？要不是你這個喪門星，天宇怎麼會遇到這種麻煩？我已經安排了偷渡的黑船，你帶着這個女人滾上船，逃到國外去。風頭沒過之前，死都別回來。赵少，船怎麼還不來？好冷啊！閉嘴！再嚷嚷，老子把你丟進海裡餵魚！林北、沈曼妮，等我杀回来，要把你林北全家碎尸万段！赵天宇，不需要等以後，因為我已經來找你。林北，你怎麼會在這裡？想知道你請的殺手現在在哪？我來找你，就是為了讓你們去團聚。你們愣着幹什么？杀了他！开枪杀了他！林北，我錯了，我是被趙天宇拿家人威脅的，我心裡一直挨着气。謝薇薇，你真是夠惡的。给我死！不可能，你到底是人还是鬼？李爷爷放过我，我赵家1半家產都可以給你。老爷，大事不好了！少爷在东郊碼頭被那個叫林北的給……林北，我兒子不過是想要他一個小人物的賤命，他一個底層臭蟲，怎麼敢反抗我趙剛的兒子？你家的，我就這麼一個兒子，我就把那個林北千殺萬剮。放心，不殺林北，我趙家還怎麼在江城混？林北，你沒事吧？受傷沒？沈總，有我在林北哥身邊，他當然不會有問題。我關心員工是分內之事，某些人跟屁蟲一樣，天天黏着林北，除了添亂還能幹什麼？男友林北魅力爆表，成功吸引第3位女神級領養者，第3位領養者已成功領養林北。什麼？還有第3個？又來一個，到底有完沒完？雲養男友林北，有點意思。你想幹嘛？你想跟我搶林北哥開始動武了？剛剛的遊戲提示你也看到了，在查出第3人是誰之前，我提議咱倆先合作，一致對外。先聯手把第3人踢走，再把他踢走，林北哥就是我一個人的了。成交，敵人的敵人就是朋友。沈總，公司新代言人安又怡小姐已經到樓下了。安又怡，那個娛樂圈最年輕的天後，她可是我的偶像。安小姐，歡迎來到沈氏集團。這個人的五官怎麼和我遊戲裡的雲養男友長得一模一樣？安小姐你好，我是沈氏集團的員工林北。林北，連名字也一字不差，世界上怎麼可能有這麼巧的事？必須與沈家合作。沈總，實在是不好意思，我們家又怡恐怕沒法與貴公司合作了。沈總，實不相瞞，我們公司背後的大股東就是趙家，這合約要是簽了，又怡的前途就毀了。誰說我不簽的？又怡，你瘋了！趙家直接放話了，誰要是與沈家繼續合作，誰就是與趙家為敵。我給誰代言是我自己的權利，我憑什麼給趙家面子？不過我有個條件，接下來所有代言業務對接，林北必須做我的專屬聯絡人。不行，絕對不行！林北哥沒空去給你當助理。沒問題。從現在起，林北全權負責安小姐的代言業務對接。林北，有沒有興趣來我們公司當藝人啊？我可以給你走後門哦。安小姐，如果沒有別的工作交代，我要繼續看合同了。真是不解風情的木頭疙瘩，長得簡直和遊戲裡一模一樣。姐姐今天心情好，給你發點零花錢。您成功打賞雲養男友100萬金幣零花錢，支付寶到賬100萬元。這什麼情況？總不能我遊戲裡養的雲養男友變成現實真人了吧？我倒要看看巧合能不能發生第2次。丁，
您成功打赏云养男友500万金币零花钱。支付宝到账500万元。一次是巧合，2次就是真的了。这破游戏里的云养男友就坐在我旁边，我堂堂娱乐圈天后，竟然真包养了一个男人。赵先生，目標已解決，車子翻了好幾圈，裡面的人絕不可能活下來。我要親眼確定姓林的已經死透了，哪怕他還有一口氣，也要把他的腦袋剁下來。小丫頭，第3個領養者是誰？你還沒頭緒嗎？我又不是偵探，難道你就有頭緒了？我還真有。安又儀不可能無緣無故只讓林北一個人對接他的業務。你在懷疑安又儀？警報！雲養男友林北正遭遇仇敵蓄意駕車衝撞，身邊同伴身受重傷，請為他用好醫術技能。仇敵只有可能是趙家了。趙家那條老狗怎麼老是咬着林北不放？沒撞死你，老子就崩了你！脉搏太弱，撐不到救護車來。領養者夏夏花費1000萬金幣，已為宿主購買神級針灸醫術技能。魂，封脈。林北哥，你沒傷到哪裡吧？林北，這是交通意外還是？蓄意謀殺和趙家脫不了關係。趙剛這條老瘋狗。真是陰魂不散。安小姐，抱歉，這些仇家是衝我來的，連累你了。身手這麼好，還救了我，這種極品男人，我安又儀要定了。婉妮，明早穿件黑衣服，跟我去西山公墓參加趙天宇的葬禮。不可能。趙天宇怎麼說也是你的未婚夫，他的葬禮你必須出面，我們沈家得賣他們面子。趙天宇的葬禮這麼熱鬧，為什麼不去？不僅要去，還要帶上我，我倒要看看姓趙的看到我沒死，還出現在他兒子的葬禮上，會有什麼反應。兒子，你可以安息了。那個臭蟲林北，爹已經送他下去給你磕頭賠罪了。江城沈家長女沈氏集團總裁沈曼妮前來弔唁。林北看到我沒死，是不是很意外？你怎麼可能還活着？當家的這個人是誰？就是林北，殺我們兒子的兇手。是你殺了我兒子！當家的，你快弄死他，給天宇報仇！沈曼妮，你帶殺我兒子的兇手來葬禮是什麼意思？沈家準備跟我趙家撕破臉皮了。小賤人，肯定是你勾結這個野男人害死我兒子！這人到底是誰呀？趙家葬禮上動手，你敢打我夫人？趙剛，我剛才那一巴掌打的是你趙家的臉，你這麼想把我送下去見你兒子，不如這樣，有機會我送你下去見他，你們父子團聚，這樣多好。那個林北活蹦亂跳，站在我面前還打我老婆的臉，你們杵着不動都是吃乾飯的嗎？誰？現在別他娘來煩老子！趙先生，火氣別這麼大。黑桃酒店這個名字你應該不陌生吧？黑桃酒店，你到底想說什麼？我們組織有位員工在執行您兒子委託的任務時不幸遇難，他當時在暗殺一個叫林北的人。就是因為你們沒搞定那個泥腿子，我兒子才會死。正因如此，我們才主動聯繫你。黑桃酒店的名聲不容玷污，林北必須死。好得很，只要你們能殺了林北，多少錢我都給，一個都不要放過。沈總，你跟林北哥單獨相處這麼久，沒偷吃吧？偷吃？我們只是正常的工作往來，不過嘛，剛才在車上我們確實做了點事。你把手鬆開！林北，這段時間趙家肯定不會善罷甘休，不如你去我家住吧，我那裡安保措施很好。什麼？居然有一家主孤男寡女共處一室，絕對不行！又一，不好了，公司說要取消你所有的商業合作活動，他們決定要雪藏你了。什麼？雪藏？安又儀不是娛樂圈最火的天後嗎？都說了不要得罪趙家，又儀私自跟沈氏集團簽代言的事傳到趙家耳朵裡去了。
個趙家也太橫行霸道了吧！这的确是赵家能干出来的事。幼仪，是赵家的赵刚。喂，韩友谊，你一个戏子也敢违背赵家的命令与沈家合作？你背后的公司都是我赵家投资的。赵先生，我只是签了个代言合同，这也叫跟你作对？你知不知道沈曼妮已经是赵家的仇人？你给他公司代言就是在打我的脸。赵刚，你给我听好了，我跟沈氏集团签约和钱没有關係，純粹是因為林北。林北，我看上了林北，而林北和你趙家有仇，那我就和趙家分道揚鑣，就這麼簡單。好得很，看上林北是吧？我要你和林北這對狗男女都下去給我兒子陪葬。這就是趙家家主嗎？也太沉不住氣了。完了，全完了！幼儀，你的演藝生涯徹底完了。小林，這是你的車呀？王大爺，是我的。小林啊，你一個月才賺幾個錢，怎麼就學人家這麼虛榮呢？租這種車一天得好幾萬吧？大爺跟你說句掏心窩子的話，現在的女孩最討厭虛榮心強的男生，你這樣是找不到女朋友的。林北，你開幾千萬的限量版超跑就住這種地方，我可是為了你把趙家得罪得死死的，現在工作沒了，人身安全也受威脅，當然要尋求貼身保鏢的保護了。我不是在做夢吧？安小姐，屋裡不算熱吧？你要是覺得熱，我可以。林北，為了幫你懟趙家，我可是被公司雪藏，把飯碗都丟了，所以你總得負責到底吧。天亮了，困死了，1個小時都沒睡夠呢，讓我再睡一會兒。小林啊，昨晚那個姑娘是你女朋友啊？我總覺得好像在哪兒見過她，電視上。大爺，她是大明星安宥儀。你小子想得美，人家安宥儀那可是上大熒幕的天后，能看上你這種在老破小租房的。你就是林北對吧？看到我給你的禮物了嗎？照片背後有地址，給你1小時，一個人來。是誰？黑桃酒店向你問好。林北哥，不要來！這裡不止一個殺手，他們有埋伏。喊完了，可惜我早就掛斷了。你們這些壞蛋，林北哥一定會把你們全打趴下的。小丫頭嘴還挺犟，你那林北哥一個手無寸鐵的普通人，來就得死。等殺了林北，老娘親手把你的牙齒一顆顆敲下來。這小妞長得還挺水靈，大姐頭，等會兒這誘餌也別浪費了。只要殺了林北，這女人隨你們處置，但在那之前，都給我打起精神，別節外生枝。是大姐頭。目標一出現，一個人來的，連把槍都沒帶。之前組織裡居然有人栽在這種貨色手裡。看見我了！大姐頭，目標出現了！等等，他好像發現我了，怎麼可能？喂，把所有人叫出來！15個黑桃酒店頂級殺手齊聚一堂，我倒要看看他林北一個人能翻起什麼風浪。林北哥要小心，他們人很多，早就埋伏好了。就這些臭魚爛蝦，還不配讓我小心？給我上，砍斷他手腳！一起上，他只有一個人。
怎么可能？15个顶级杀手，怎么可能？这就是得罪你们黑桃酒店的代价。站住！你再往前走一步，我就一枪崩了他！林北，捡起这把匕首，自我了断，我就放了他。林北哥，不要信他！ 7步之内，我的刀比你的枪快。怪物，这是什么怪物？黑桃酒店的杀手不惜一切代价也会完成任务。林北，你就算有3头6臂，今天也得死在这里。是否花费5000万金币为林北解锁金钟罩神功？一起去死！ 结束了，天宇，爹终于给你报仇了。走，回江城。我没死。有我在，谁也杀不了你。林北哥，我以为我要死了，我以为你也要死了。 先回去洗个澡，好好睡一觉。林北哥，那你呢？算一笔账。天宇，爹终于给你报仇了。赵总，后面有辆车追上来了。不可能，他明明已经被炸成灰了。赵刚，你要去哪儿？ 你是人还是鬼？你凭什么每一次都死不了？赵刚，你真以为在江城你能一手遮天？他妈愣着干什么？给我上！按下他脑袋，我给他1个亿！怪物，林北，你別亂來！我是趙氏集團董事長，這個江城的大人我都認識。你說完了？我給你錢，10個億。 20個億，你看價！給過你和你兒子很多機會，是你們一而再、再而三的作死。我不信，我不信我趙剛會死在這裡！去死！去死！去死！林爺爺，林祖宗，求求你放過我，我趙家所有財產都可以給你。下輩子，你做個好。 15名精英殺手加上狙擊手和外圍成員，共計23人，全軍覆沒。雇主趙剛先生也已確認死亡。23個人殺不掉一個赤手空拳的普通人。Our den of poison states, 30 years in the world, what's up for such a loss? We'll propose to activate the Underwill Highest Bounty Lorden. 同意。Seconded. From this moment on, Shodan of Bounty Wusht Milyoes. Ask Linbei the Mets, no matter the cost. 趙家這一刀，江城的天怕是要變了。龍城富家長子傅四海前來調電。四海，你怎麼從龍城趕來了？龍城傅家可是排名前3的頂級世家，趙夫人居然是傅家出身。小姑，告訴我，是誰害死你？是一個叫林北的雜碎。四海，你要替天宇和姑父報仇啊！ 夏夏，你大4就拿到了沈氏集團的實習證明，那可是江城最頂級的公司之一。要不是沈曼妮想挖我牆角，我都想辭職不幹了。天天防賊一樣，累死本寶寶了。是金管熙的李浩，寶馬武器大幾十萬吧？夏夏，我爸剛給我全款提了這輛寶馬，只要你做我女朋友，副駕駛的位置永遠是你的。哇，林北哥開幾千萬的車都沒他這麼愛現，這人有毛病呢。不好意思，我還要回公司上班。 麻煩讓讓，1個月幾千塊錢夠幹嘛的？快看，那是什麼車？這麼炫！
这是拉博基尼全球限量款，落地要4000多万。真的假的？大帅哥，现在你看，他朝我们走过来了。林北哥，你怎么亲自来接我啦？顺路而已，不来接你，你又得挤公交赶地铁是吧？夏夏，这是你朋友？你们好，我是夏夏的同事，来接她回去上班的。夏夏，这位是？没谁，我是路过卖花的。大哥，您慢走。帮你趕走了煩人的蒼蠅，不感謝我一下？其實說句謝謝就夠了。林北，你答應過要來給我兼職工作的，怎麼連個人影都看不見？李老闆，我白天還要在沈氏集團上班呢。誰規定白天就不能兼職了？你該不會打算吃乾抹淨不認賬，撩完就跑吧？那就洗乾淨等我，20分鐘後到。20分鐘，1分不差。老闆召見，員工哪敢遲到？說吧，喊我過來做什麼？最近有個很煩的人來江城了，跟蒼蠅似的，煩得我覺都睡不好。要不要我幫你把他趕走？如果我說他是龍城來的大人物，是龍城富家長子，你會怕嗎？你說反了，是他該怕我。我需要你幫我個小忙，你做我10天的男朋友，幫我應付一下這個姓傅的，怎麼樣？加班這可是另外的價錢。放心，老闆不會虧待你的，甚至可以先給你個小獎勵。你聽說過進口口香糖嗎？少爺，您來江城真的只是為了替趙家報仇嗎？屬下斗膽猜測，您此行的真正目的，其實是為了李嘉欣小姐吧？你不懂，幫趙家報仇，趙家積累的資產和人脈，我就能全盤接管。往後江城這1畝3分地，我傅思海就是天。到那時候，嘉欣自然就知道我不是靠家族的走，我有能力，有手腕，更有野心。少爺，之前您來江城3次，李小姐都拒之門外。我自有辦法讓她主動見我。嘉欣就待在這種地方，好死。嘉欣，你終於願意和我見一面了。多年不見，你變漂亮。傅思海，這是我的店，誰讓你清場的？林北，那人是龍城富家的傅思海，頂級世家大少爺。喝一杯，就當給我個面子。你是誰？我老闆看到你就煩，不想喝你倒的酒。你是聽不懂人話嗎？傅思海，你現在的樣子比平時順眼多了。忘了給你介紹，這是我男朋友林北，所以請你以後別再來煩我。等等，他叫林北，哈哈哈哈哈！很好，踏破鐵鞋無覓處，得來全不費工夫。你的命我傅思海定。傅思海，你敢動林北一根汗毛試試？躲在女人身後，我看你能躲多久啊！我的天，林北，你膽子也太大了吧！今天表現得很好，想不想要獎勵？這種口紅很難擦掉的哦，至少3天你都得帶着我的獎勵出門。老闆，這算工傷吧？少爺息怒，屬下查到了一些關於林北的信息。林北和沈曼曦關係匪淺，天后安幼儀也與他有過接觸。趙家的事兒應該和這幾個女人也有關聯。回來啦，我等了你好久。林北，你脖子上的口紅印怎麼回事？這個香水味不是夏夏，也不是沈曼妮，到底哪個狐狸精勾引你？就說我不在。你今天一整天去哪兒了？我在公司等半天，連人影都看不見。去夜店兼職了。夜店？你去找那2個母狐狸精了？沈總，我好像從來沒提過有2個女的，你怎麼知道？糟糕，說漏嘴了。好啊，林北，狐狸精的唇印都印到脖子上了。這是什麼？林北，是不是狐狸精就在你家裡？安幼儀，怎麼是你？我住在這裡啊，沈總，大半夜跑到別人家不太合適吧？一直盯着夏夏。
結果被安又一趁虛而入了。这么晚了，沈总还是先回去吧，我和林北要睡觉了。回去？我今晚就睡这儿了。你连换洗内衣都没有，你就要住别人家里？林北，把你的内裤给我一条，我穿你的就行。你要穿林北的内裤，太不害臊啊！梅某人脸皮厚。送人了，赔钱！不是我车都没动啊！等等，老子这是遇到碰瓷了？可恶，这女人真在这住了一晚上，亏大了！小偷心猫，看我不定死！林北，你过来一下，帮我刷牙。你自己没长手？长了呀，但我就想让林北帮我刷。林北，我也要你帮我刷，我可是你老板。来，上嘴。沙爷早啊！大爷你好。小林，你真有福气，这闺女长得真漂亮，跟大明星似的。怎么不走了？林啊，你这咋又多了个女娃娃？前2天不是就一个吗？林北，你刚才太用力了，我嘴巴现在还酸着呢。就是，都戳到嗓子眼儿了。小林啊，大爷活了大半辈子，第一次见这场面，世风日下，世风日下呀！待会儿開我的車。凭什麼讓林北開你的車？林北那輛蘭博基尼只有2個座位，不開我的車，難道偷心貓坐後備箱去？你說誰是偷心貓？憑什麼你坐在副駕駛？車是我的，我挨着林北坐有什麼問題？林北，我也要坐前面。坐好，別鬧。今晚江城上流圈子有個聚會，我缺個男伴，你陪我去。我也被邀請了，怎麼說我也是當紅天後。哦，戲子也能進？你說誰戲子啊？好啊，是夜店那個狐狸精。林北，今晚有個酒會，那個討人厭的傅思海也在，你陪我去一趟吧。表現好的話會有特殊獎勵哦。原來脖子上的唇印是那個狐狸精的獎勵。我投降，我不去行了吧？去，為什麼不去？我倒是要看看那個狐狸精到底長什麼樣子。讓我們有請當紅天后安又怡小姐。是安又怡，真人比電視上還漂亮。有請來自龍城傅家的傅思海先生。有請江城沈家沈氏集團總裁沈曼妮小姐。可惡，猜拳居然輸給沈曼妮，不然挽着林北進來的人是我才對。西西，是林北，他怎麼和沈曼妮那麼親，你還挽着手？有意思。我可沒聽說過這次聚會允許一個土包子進來。5000萬美刀懸賞，5000萬美刀懸賞，5000萬美刀懸賞，就在這裡。上次那杯酒好喝嗎？嘉欣今晚也在場，瞞着嘉欣勾搭別的女，他估計全看見了。看來這一局是我贏了。傅思海，不好意思，你說的狐狸精其實有可能是我。媽，沈小姐久仰，看來可能是我在撬你的牆角。這幾天真是多謝你孤男寡女共處一室的關照林北。警告，檢測到殺手接近。林北，你5000萬美刀懸賞的人頭，老子來取了！你們等我一會兒，我去就回。怎麼可能？殺意感知技能，就他了！恭喜領養者安又怡消耗3000萬金幣，為林北購買殺意感知技能。領養男友遊戲的第3個領養者，居然真的是安又怡！先生，您沒事吧？剛才嚇死我們了。裝的挺像，你們兩個大洋馬
是想要我的命的吧？你们怎么在这儿？林北，你没事吧？有没有受伤？诸位宾客不必惊慌，我傅家保镖团队已将袭击者全部控制住了。傅思海，你要不要脸啊？明明是林北把所有匪徒解决掉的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大明星，说话要讲证据。刚才那么黑，有谁看到是那个土包子解决匪徒了？别冲动，我有办法。是否花费1000万金币？傅思海，不如把保安喊来调出监控录像，让大家亲眼看看是谁不要脸冒领功了。监控我们看了，的确是那位林先生制服了3个匪徒，邪了门了。明明电闸都被匪徒拉了，可监控居然还能正常运行。傅少爷，证据摆在这儿，你还有什么要？赶虫还有这出好戏！原来龙城傅家的脸面是靠抢别人功劳撑起来。傅思海很见识。混账！混账！林北，难怪能弄死赵家父子，原来是有那么多贱女人让你吃软饭。少爷，属下刚才在地下车库转了一圈，发现沈曼妮的车就停在这个车库里，我们要不要动点手脚？少爷，搞定了，我在沈曼妮的车上装了压力感应炸弹，只要有人碰一下车门，整辆车就会被炸成天。干得不错，明天一早我安排传送你出去避风头。一群蠢货也配跟我抢5000万美刀悬赏？老子用炸弹直接把林北送上天！2次，沈曼妮、林北，这回你们插翅难飞了吧？不对啊，为什么会有2次爆炸？我明明只安了1个炸弹。土包子，我傅思海可不是赵家那种废物草包。什么？你们昨晚带林北哥去参加宴会，还遇到匪徒袭击了？林北哥，你有没有受伤？快让我看看。他全身上下最重的伤，就是脖子上那个洗了3遍都洗不掉的唇印。唇印？是不是你趁我不在趁虚而入了？与我无关，是夜店那个叫李嘉欣的狐狸精。可惡，我都没在林北哥脖子上留过印记，外面的狐狸精凭什么抢先？我要用我的唇印把狐狸精的印记盖住，林北哥身上只能有我的标记。这丫头平时傻乎乎的，段位比我想象的高啊！这不会又好几天都洗不掉吧？小顾，林北我已经帮你解决了，沈家的沈曼妮我也送下去陪天宇表弟了，你也该履行承诺，签下赵家资产的转让合同吧。你干什么？傅思海，你不是说他们已经死了吗？那电视上那个小贱人是谁？父亲，思海，听说你在江城丢了我们傅家的脸面。父亲，那只是个意外。你丢人现眼的事儿已经传到龙城了，几个老朋友特意打电话来问我的儿子是否可堪大用。父亲，我会为家族挽回颜面的。放开手去做，不管闹出多大乱子，家族帮你擦屁股，但不要再让我失望了。林北那个土包子命大没死，这次不管用什么方式，都要挽回我傅思海的脸面。你怎么跟过来了？林北哥现在被坏人盯上了，随时可能遇到危险。我跟着你，关键时刻就能帮衬你一下。林北，吹风机在哪儿？哎呦爷，你怎么会在林北哥家里？你们是？请问您是林北的父亲吗？我是，找的就是你。你们是谁？为什么打人？别打我老婆！你们这群恶棍！老东西，闹怪就怪你生了个好儿子。林北，好好看看，你爹妈的命现在攥在傅少爷手。林北，照片收到了吧？你们想怎么样？傅少爷希望在明天的新闻上看见一名年轻男子跳楼自杀的消息，这样一来，2位叔叔阿姨就能活下来。林北哥，你怎么了？
警報！您的领养男友林北的父母正遭遇生命威胁，反派傅思海已将林北父母绑架至未明地点。傅思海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购买绑架地点情报。购买失败，另一位领养者安幼仪已抢先购买该情报。什么？难道你也是？林北，这是叔叔阿姨被绑架的地点，不用问我是从哪得到的，你只需要知道我是绝不会害你的。少爷，一切安排妥当了，不会被找上门吧？那土包子邪门得很，这地方警察都找不到，何况他一个泥头子。小北，林北，你给我站住！林北，你要不要看看是你快，还是我的枪快？小北，别管我们，你快跑！小北，妈不怕死，你快走！放开他们，我就饶你一命！哈哈哈！你看看周围，7、8把枪指着你，拿什么饶我一命？林北呢？林北哥已经去救叔叔阿姨了，别吝啬游戏金币了，让林北跟那群混蛋做个了断。清空我账号里所有金币，花光我7亿金币，1分不剩，还有我的全部清空。消耗所有原养金币，把林北的所有属性拉到最满。丁，3位领养者消耗全部金币，领养男友林北全部属性突破极限。林北，今天送你们一家3口下去团聚。你试一试，开枪杀了他！就这？怎么可能？你还是人类吗？怪物！你是怪物！啊！小北，妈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妈，没事了。大家的，又来人了！好漂亮的3个姑娘！林北哥，我们来找你了。阿姨，您早说您是林北哥的妈妈呀，早知道我早就来拜访您了。阿姨，我按的舒服不？舒服舒服，姑娘你手真巧。叔叔，还有哪里需要打扫的？没有了，姑娘，你快歇着吧。秘书阿姨，饭已经煮好了，等会儿就可以开饭啦。儿子，这几个大闺女是什么情况啊？朋友，朋友哪有这么献殷勤的啊？跟3个抢老公的小媳妇似的，我都怕他们打起来。阿姨，林北哥是不是还没有对象呀？您看我咋样啊？夏夏，你给阿姨献了半天殷勤，终于图穷婊生了是吧？那又咋样？我问阿姨呢，又没问你。都别争了，和我这个大明星比起来，你们俩都不够格。论财力，论人脉，谁比得过我？我可以在江城给叔叔阿姨买套大别墅，让他们搬过去住。我可是第一个认识林北哥的，白月光的杀伤力你们懂不懂啊？我国内粉丝好几千万人，自带明星光环，这已经可以秒杀你们2个。兒子，牛逼！林北哥，你太瘦了，多吃点肉。阿姨，您昨晚受惊了，多吃点，补补身子。叔叔，这鱼是我亲手做的。挺热闹嘛。狐狸精消息挺灵通啊，谁告訴你？我自然是有我的渠道。怎么还有一個啊？兒子，這又是誰啊？朋友，又是朋友，你到底有多少個這樣的朋友？父親，對不起，我出口，我已經
不想再听任何理由了。海，让我很失望。父亲，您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还有后手。够了，立即从江城给我滚回来！父亲，我会安排你去一个安全的地方，等风头过了，你再出来。您是让我躲起来吗？可是我不甘心，我傅思海含着金汤匙长大，什么时候受过这种窝囊气？该死也得给我忍着！活着还有翻盘的机会，死了就什么都没了。林北，一定要让你死，让你死！傅少爷，请吧。傅老爷子让我们黑衣酒店保護您一段時間，接下來您的人身安全由我們負責。傅家也沒能拿下那個林北，接了5000萬美刀懸賞的殺手，沒有一個活下來。我提議將懸賞金額提高到1億美刀。1億，這可是地下世界近10年來最高的懸賞額了。傅家的傅思海已經來到總會，他要求與大人們見一面。傅思海，一個小輩，有什麼資格要求見我們？畢竟他姓傅，就當給傅老爺子一個面子。帶路吧。是。那是什麼？是傅思海，傅家的傅思海，他在我們總部裡被殺了。該死，有敵人混進總部了！立即開啟1級警戒，封鎖所有出入口，把敵人找出來。是，還請3位大人先到酒店避難室裡坐一會兒。林北，你們好啊！你們這黑桃酒店的地址也不是。